子，你非得去出差吗？妈，我这也不想去，可是也没办法呀，这公司指定我要去，我这也推不掉啊。是这样啊。妈，你看小白如果不出来的话，谁挣钱给咱们花呀？小白，你就放心的去出差吧，家里面有我呢，我会把妈照顾好的。是啊，妈，大美，那咱妈就麻烦你了，这时间也不早了，公司车在楼下等着，我得赶紧走了。走吧，走吧。哎，妈，你这怎么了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我这嗓子有点不舒服，老想咳嗽。那要不让大美带你去医院看看吧？小白，没事儿，你先走吧，咱妈这儿有我呢，我等会儿就带她去医院。那行，大美，那就麻烦你了。没事儿，我作为你的老婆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行，时间真不早了，我得赶紧走了。妈，我走了啊。走吧，走吧。你干什么啊？你当着你儿子的面，你咳嗽什么呀？大美，我这嗓子不是不舒服吗？我也忍不住。忍不住，憋一会儿能憋死你啊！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你是不是想给你儿子暗示？大美，我没有。没有最好，干活去。看什么看？扫啊！你故意的吧？你是不是想挨打呀？我没有，我这不是不小心碰到你了吗？不小心？我看你就是故意的。怎么着？我让你干点活，心里面有怨言啊？不服是不是？我没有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是故意的，我管你是不是故意的，碰到我的脚你就该打。又哭，你哭什么哭啊？我怎么着你了吗？啊，你装可怜给谁看呢？不知道的还以为别人我怎么欺负你了呢？你看看你那个样子，死老太婆，你怎么不去死呢你？滚一边去！烦死了，天天的就知道哭。小白，哎，大美，你给我打电话怎么了？我就想问一下，你和妈在家还好吗？挺好的，你放心吧，我把妈照顾得很好。是吗？那就太好了。奶奶，等下呢，我们公司啊要换个地方开业务，正好路过咱家，我正好回去在家歇一歇。哦，你要回来歇一歇？是啊。哦，行。哦，好好，挂了啊。刚才啊，是你儿子给我打的电话，你儿子说他要回来了，你心里面是不是很高兴啊？没有，还算你识相。我跟你说，如果你儿子回来之后，你要是敢跟他说什么的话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你最好想清楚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什么都不说。不说是最好。你要是敢跟你儿子告状的话，到时候受苦的可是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行了，擦你的桌子吧。把桌子擦完之后啊，去把我那房间里的脏衣服给我洗了。顺便把饭都给做了，别闲着，听到没有？你瞅你那样子，干活磨磨唧唧。10点这你没吃饭呢？你想造反呢？啊？你也疼我了，知不知道？那你到底想让我怎么样啊？我不用力。你嫌我不用力了，我用力，你又嫌太疼。哎呦喂，
长本事了呀，还学会顶嘴了是不是？你是不是挨打没挨够啊？我可是你妈呀，你为什么能这样对我呢？我儿子不在家，你就这样对我，你不怕我儿子知道了？你是不是傻啊？你不说你儿子会知道吗？再说了，你儿子知道了又能怎么样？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压根就没看上你儿子。我要不是图你们家这点钱，谁会跟他在一起啊？你怎么能这样说话呢？我儿子对你不好吗？他全心全意的对你，什么都不让你干，让你在家照顾我，你就这样照顾我的吗？我这么照顾你怎么了？你不是这样好好的吗？又没少胳膊又没少腿儿。你什么你啊？啊？想挨打是不是？妈，大美，回来了？你们在干嘛呢？没干嘛，我在跟妈聊天呢。坐坐。啊，回来了。是啊，妈。你们在家这几天还好吧？挺好的，你看这妈不也好好的吗？妈，你怎么还咳嗽啊？这大美没给你看吗？儿子，小白，我给妈看了，你走了之后我就带妈去了，不过那药好像不太管用，所以药都喝完了，咱妈这咳嗽还没好。等会儿我带她再去买点药。啊，是这样。儿子呀，你回来了，还走不走啊？妈，我这儿待不了多长时间，我就是顺路回来看看，顺便再拿个东西，再拿完东西我就得走了。儿子，你还要走啊？妈，我知道你舍不得小白，但是他得挣钱不是？不能一天到晚在家里守着咱们吧？他这该忙你就得让他去忙。小白，你放心，你该忙忙你的，家里一切都不用操心。行，我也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赶紧再走了，这司机也在这边等着我呢。啊，我去拿东西啊。行。你还没完啊？你咳嗽什么呀？给我憋着！我没有，我只是嗓子太不舒服了。不舒服你就憋。妈。小白。啊，我这文件找到了，我得走了啊。啊，行，那就不送你了啊。啊，行。儿子。啊。走吧，走吧。行，那我走了。你没完了是不是？我刚才怎么跟你说的？给我憋着！我忍不住。你忍不住？我看你就是想给你儿子告状，你打暗号呢，搁这儿啊？没有，我看你就是想挨打，想挨打是不是？我话跟你说的，你怎么就听不进去呢？啊？我让你不听话，你要是听点话，你都不用挨打了。不听话，我让你不听话啊！你个死老太婆！我怎么跟你说的？我让你咳个没完，没完了你！那个死老太婆，你想告状，我打死你，打死你！咳，我让你咳，别哭！对劲，为什么每次我一说要出去要走，妈就给我咳嗽呢？这是有什么事？不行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现在我再不打你，我都解不了这个气。你还哭？你没完了啊！好你个李大美！有完没完？有住手！你干嘛呢？小白，妈，小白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哎，妈，没事吧？我跟妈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这还闹着玩呢？啊，这还闹着玩呢？
李大美，你不是跟我说你在家好好照顾妈的吗？你就这样照顾的呀？小白，你听我解释。还解释？你解释什么呀？我都亲眼看到了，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呀？我，李大美，我真没想到啊，你竟然敢这样对我妈！人家是个东西吗？我妈平时对你怎么样？难道你心里没点数啊？小白，我错了。现在知道错了，晚了。李大美，我告诉你，咱们俩的日子到此为止吧，咱们离婚。小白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跟我离婚啊！你要是跟我离婚了，我去哪儿啊？我知道错了。你爱去哪儿去哪儿。当你对我妈动手的时候，你应该就能想到这种后果。现在立马给我滚！我不想看到你。小白，滚啊！给我滚！你出去！小白，小白，我出去！妈，对不起啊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放心好了，我已经把他赶走了。儿子呀，你把他赶走了，这以后你的日子该怎么过呀？妈，媳妇儿可以不要，可是妈只有一个呀。我就算打光棍，我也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妈，儿子，你放心，以后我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的。行了，妈，走，咱们去医院看看吧。慢点。